有点卡顿。Hello, good evening, everyone。好，尊敬的顾问，尊敬的会长，师傅们、老师们、同学们，大家晚上好。又与大家见面了，非常感恩众位大的同学的如约而至啊。好，那今天我们来继续学习我们的协会法案。Thank you so much, everyone. Here's sincere thanks to all of you to being here with me. Thank you, appreciate it indeed. 由衷的感恩大家。好的，那么大家来看，我们在正式的学习新内容之前呢，还是要为大家简约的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课程安排。PPT 上面这一页的内容呢，是我们昨天课程所学习的内容。今天呢，我们会一起跟着我们的澳洲老师一起来练习和模仿一下。然后接下来的课堂时间，我们会学习几个生单字啊，最后呢，我们就来学习啊一个句子。好的，Are you ready, everyone？好，大家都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的话，我们现在就开始喽。OK，我们来听一下澳洲老师的阅读，我来为大家播放。Sorry，我这边的网络稍微有点卡顿，Apologize。Oops. Alright，非常的抱歉，我这边没有办法播放。好，那这边我们就来一起啊，我们就来一起读一下。So, the commissioner may refuse to issue a certificate of incorporation on another ground the commissioner considers appropriate. Four, the commissioner may refuse to issue a certificate of incorporation on another ground the commissioner considers appropriate. One more time. Four, the commissioner may refuse to issue a certificate of incorporation on another ground the commissioner considers appropriate. Alright，那么就这一句啊，它主要就讲到了，就是说这个专员呢，他可以根据啊，他认为这个专员呢，他认为适当的其他的理由来拒绝为这个协会或者是为公司来颁发这个证书。好，这一句的内容还是比较简单易懂的哈。好，那下面我们来有请三位大的同修带着我们一起啊，温习和巩固一下上节课的这个内容。Alright, who would like to give it a try? Who would you like to give it a go? Or apart from these two sentences，那么除了我们前面刚刚的这两种问法呢，who would like to give it a try? Or who would like give it a go? 啊，我突然想到了第三个，就是 any volunteers? 有自愿上来的吗？Is there any volunteers? 那有啊。Alright，好，来，有请我们的正念老师，please。Hello，good evening。嗨，Hello，好，嗨，有听到您的声音。好，Good evening, Maggie 老师。Hello, good evening, 有请。For the commissioner may refuse to issue a certificate of incorporation
On another ground, the commissioner considered appropriate. Fabulous, fabulous. 好，郑念老师 ，before you go， 这个证书的这个词可以请您再读一下吗？那哪个？我这边播放，您那边没听到？我没听到。Certificate. Yes. Certificate. 听起来好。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好，这个单字我在接下来我们要学的这个单词当中，我把它着重的拿了出来哈。好，为了避免这个。好，郑念老师您读得非常好。Oh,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现在我就是着重的把这个单字拿出来。我来听一下这个牛津字典里面的发音哈。好，我这边播放一下。Certificate. That's correct. 这个 A 发的是短元音 a 的音。Certificate. 我们来听一下美式的啊。Certificate. 哦。Here's the difference. 好，大家听出来，它这个英音呢、啊，和我们平时听到的就是completely different， 就完全是不同的。它是 certificate。而美音呢，它则是 certificate。certificate。这个美音的音标呢，它虽然也是短元音 a， 就是这里面后面的那个 a 呀、啊，相对应的也是 a， 但是在美音当中呢，它把它发成了 k a， 它介于这个 a 和 a 之间的这个 a certificate。eight， 然后在英式发音里面就是 certificate， all right， so 那现在这个单字就 to be clear 了，那哪两种，这一共有两种非常不同的读法哈，哪一种都 OK 的。那郑念老师您最前面发音呢发的是英式发音也是正确的。 Thank you so much. Next one，来，有请我们的 Manju。Hello, good evening, Manju. Good evening, 副会长。Hello, Manju, 可以听到你的声音。好的，我来试着读一下。Oh, welcome. For the commissioner may refuse to issue a certificate.Of incorporation of another ground, the commissioner considers appropriate. Yes, excellent. Matthew, before you go, just one word. Refuse. Yes, refuse. Yes, perfect. That's it. 好，谢谢。好，谢谢。Thank you. Thanks, Manju. All right. Next one, 来有请我们的子莲师兄 Lotus. Good evening, Lotus. Yoo-hoo! 感受到您强有力的声音，但是电流声。好，我们子莲师兄又重新进一下哈。好的，那么我们在等待子莲师兄进来之前呢，我们先来请我们的真武师傅来试一下。Hi, Grace。哎，这是谁的声音？能听到我声音吗？老师能听到我声音吗？现在是子莲师兄吗？哎呦，我现在好不容易上来了，能听到我声音吗？可以，你能听到我声音吗？耶，我能听到你声音的。
啊，可以可以可以听到您的声音，好哟 ，welcome。艰难了，这个上来好不容易，嗯，那我得珍惜哦。好好好 ，four。The commissioner may refuse to issue a certificate of incorporation on another ground the commissioner considers appropriate. Thank you. Wow, perfect, awesome. 好 ，thank you so much， 非常完美啊。All right, perfect. Next one, 来有请我们的 Grace 真武师傅 ，please. 哟，真武师傅，您这边也是电流声。可以听到，就是您啊、是在讲话，很温柔的在讲话，就是这个电流的声波啊，就是传递的这种感觉。All right， 好，我们来稍等片刻，稍等一下，植物师傅啊。好，小菊师兄化验了，愿您所有自利利他的一切现象，一起皆吉祥如意。然后。我们的小菊师兄会种种子呀，你现在能听到吗 ？Hello Grace， 可以听到我的声音啦。哎呦 ，Thank you so much。哎呦，Thank you so much， 终于上来了。好，有请有请。Yes，OK，、okay. 偶尔上来一次高。哎，想念您的声音呢。Sorry， 好 ，OK， 我来说一下。好 ，Four， the commissioner may refuse to issue a certificate of incorporation on another ground. The commissioner considers appropriate. Yes. Yes. Bravo. Great. Wonderful. Wonderful. Before you go, 那么有两个单字稍微有一点偏差。Yeah, the first one, yeah, 就是这个。Issue. Yes. Issue. 这您就是这样发，一下就发的就特别的精准。然后第二个就还是这个单字，第二个就是这个证书的这个单字。它英式和美它发的有些区别，是我们平时总听到的哈，就经常听到的是这个美式的 certificate， 然后它这边的英式呢是 certificate，yes， perfect， 非常完美，发的非常的精准啊 ，Thank you Grace。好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 all participate. Thank you. 好的，我没有把哪一位师父或师兄漏掉吧 ？OK， 好，非常感恩啊，大家的都是如此精彩的啊阅读和演绎。Thank you so much, everyone. 好的，那我们对上节课的内容，我们就先复习到这里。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几个单字。好的，那么我们在学句子之前呢，虽然说这几个单字我们在之前学习的内容当中有遇到过，但是我觉得还是有必要把它单独拿出来，就是更精准的来学一下它的发音，这样子呢，就在学习句子的时候就不会有那种模棱两可的，就是没有很精确的掌握这个单字的这种现象发生了哈，所以非常惭愧，是我考虑不周之前，所以一直都没有把这个单字拿出来单独的来学习。好，那今天呢，我们在学习这个新内容这个句子之前呢，来我们一起来学习几个单字。好，这边啊、用另一个设备为大家播放一下哈，看听得够不够清晰。Alright, let's have a look at the first one. Notify. Notify. Okay.
我今晚的这个 Mac 要罢工了。Notify. Here we go. Notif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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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tify.Refusal. Refusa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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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要听一下美式的啊。Refusal. Refusal. No difference. Refusal.Refusal, zo. Refusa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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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ertificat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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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ertificate.Certificate, certificate, 不对，舌头打架了。Certificate, 来听一下美式的啊。Certificate, certificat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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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r certificate, 哪一个都 OK。Next one. Next one. 小红长小红长小红written. Writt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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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ritten.Written, 好，这个 written, 这个书面的这个单字英音和美音也没有区别啊。Written, writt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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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Next one.Notice. Noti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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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tice.好，这个音美音是美音，也没有是什么太大的区别哈。Last one. Reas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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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这个后面播放的这个是美式的哈。Reason. Reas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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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这个音式的就是说我们单独把这个单字拿出来的时候它重音啊，就单独发一个单字的时候就是它的重音就是要很鲜明哈。那当然在句子当中的时候这个 reason 就是不会有这种想要就是特别特别重的这种、啊、句子当中 reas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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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啊、嗯这个浊辅音和这个短元音前面这个 written, written, written 是短元音后面这个 reason, reason, reason 后面加了个长元音好在这边啊。这几个大家注意一下好。那么每一个单字来一起读三遍啊。Alright, please read with me.
Okay. Are you ready? Let's get started. Notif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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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fusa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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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ertificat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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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ritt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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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ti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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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ason. Reason. Reason.好，我们看第四个单词，这个书面的 writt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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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以它这个形容词词性的时候 ，written 这个i 它所相对应的就是短元音的这个 e。那么大家知道这个 writing 它这名词词性或者这个动词 write 的。动名词的一个形式啊，就这个 writing write， 那我们知道写书写 write， 这边呢它是一个双元音，那是一个 i 是双元音，是这种形式。那么也就是说在它变形了之后，那它的动词和它的名词和它的形容词，那这在此期间呢它是有一些变化的哈。那么特别明显的就是这个 e 的发音，在形容词期间当中，这个 re发的是短元音一的音，那么在它名词，比如说作品啊，或者是著作 writing， 那在那个以这种名词经表达的时候呢，那它那个一所发的就是一个双元 i 的音 writing， 所以这个单词我最最开始的时候啊，把它读成了 written， 因为它的 write。写动词嘛，写 write， 然后 writing 就是这个作品啊，它也有动名词的意思，这个书写的意思啊。那当它变成了这个形容词词性的时候，这个音就完全的变了 ，completely changed。那么由于之前就是见它的名词和动词的形式的时候相对较多，所以当见到这个形容词的时候，自然而然就是不是 written？So the people say, what do you mean? It's very confused. Okay, 你要想说什么 ?Written 是什么？这边还是 written. 好的 ,now it's time for you to practice. 好，下面大家可以拿来练习一下我们这几个单字了。好，这里面我们相对的找不找的一些规律啊，它这几个单字里面所记。经常频率较高出现的就这个 re-e-re-e-t-e-t-e-t， 就这个辅音和这个短元音所构成的这个音节啊。好的，来我们的小菊师兄 ，Hello， 阿菊。Hello。Good evening。Good evening。Thank you。Yeah， 我本来是读。一下单词，好，我就是刚才老师没讲的时候，我还会把这书面的跟那个元音会搞混的，后来您讲我才看。好，谢谢。我也是会搞混的。好，有请。好 ，notify。refusal, certificate, written, notice, reason,
Reason. 谢谢老师。Wonderful, wonderful. Wow. 好，我们那一句啊，非常非常完美的阅读啊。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哎，音节发得很饱满啊，而且可以听出来就是非常有那种啊，这个美式发音那种感觉啊，哇，特别的浓厚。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Okay, next one, 来有请我们的真悟师傅 Grace. Hello, Grace. Hi, 能听到吗？嗨，可以听到呀。Yes, 好温柔。对，留声。OK, 我读一下。Notify, notify, refusal.Refusal, refusal, certificates, certificates, written, written, notice, notice, reason, reason, yes. Fabulous, fabulous, awesome, but. 哪一个词? You always have a but, isn't it? Yes. 这个单词了。来，这个书面的，请您再重新。Written. That right? Yes. Written. Yes. Correct. Written. That's fantastic. 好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Grace. 还有一个纯正的美式发音啊，非常的懂好听。然后这个单字就是这个单字啊。它是这个形容词词性的时候，大家要额外的注意一些，把这边这个一里面这个一所相对应的音标呢，它是短元音，一就是 written， 它和它的动词和名词词性的发音是不同的，这个就remind us the 记录的那个词哈 ，record。Record, recording, 是不是？它就这么几个特殊的词啊，有不同的发音，所以这一块向大家pay extra attention for it, please. Thank you. All right, next one, 来有请我们的 Manju. Hello, Manju. 各位早好，我来试着读一下。Please. Notify, notify.Refuse, refuse, refuse, for you feel, refuse, refuse, certificate, written, notice, reason,哇、wow, 哦 ,fabulous, fabulous, 尤其是最后一个单字啊，就是 reason, 哎，就是特有那个美式发音的那种那个味道，非常的醇厚。Thank you, but Andrew, here's a but for you, 就是这个第二个单字。好，就是这个第二个单字、refusal. 哦、refusal, refusal. Yes.Yes, perfect. 我现在都不太会这个。refusal 刚刚对，你看你现在就是就非常的精准。好 ，Thank you so much. 和您的这个模仿能力非常的强，就是多听几遍的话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好的 ，Thank you so much, Ju. Thank you. 好的 ，Next one 来有请我们的锦锦师兄 ，Hello. 啊、是。尊贵的副会长晚上吉祥。今天是相吉祥。是。Notify。我开始读了哈。好。Notify。Refuser。Certificate。Written。Notice。Reason 啊，请老师。Yes, fabulous. 好，非常的棒。那么就有一个音节稍微的有一点点出入，就是前面的这个，就是我现在把它 highlight， 就这个
no, no, oh, oh, no, no, notice. Notice. Yes. 就是这个嘴，最后那个它有一个就后面有一个，哎，这个嘴型要稍微的再饱满一些就 OK 了。刚刚一点点火候。No, notice. 就是我们在看完 ，Yes, Yes. Thank you. 就是这种感觉，非常的完美。好 ，Thank you so much. 谢谢你。哦，完了，太 fabulous, fabulous. 是的，就是我们在读这个。英文的但是是要不是说特意的要把它非常夸张的哈来把它读出来，就是说我们在很大声读的时候，我们很大声读的时候，就是说这个嗓子这个声带的震动和就是从这个嗓子眼儿里面啊，就是这种发音它的这个音效啊，好，它发出的这个效果是不同的。所以 ，OK， 就是 Don't be shy， 就是不要有任何的，就是什么害羞或者是胆怯之类的，大声把它朗读出来就 Notice like this， alright， thank you so much， 非常完美。Next one， 来有请我们的紫莲师兄 Lotus， Hello， 老师好。哎，我刚看到这个 certificate 前面好像读了一个是不是 certificate 啊 ？Yes， 它的美式发音是 certificate， 然后它的英式发音啊是这样，单独把它拿出来之后呢，我也着重的听了一下它的英式发音叫 certificate。哦，这样子啊，惭愧。对，它非常，它差的非常的大，它这个单字它的英式和美式的区别非常的大。哦，好的好的，嗯，我刚过来，我是看到这个单词刚好像念过，刚刚那是 Kate， 这里是 Kurt，OK，、okay、是的，我来试着读一下，好 ，please， notify， refusal， certificate， written， notice， reason。谢谢老师。Perfect， 非常的非常的棒，非常的完美。Thank you so much, Lotus。好，那么就这个证书啊，就证书的这个单字，那它英式的发音，我们现在上面啊，我们看的这个音标，它的英式音标和美式音标长相是一样的，但是它的在发音上有极大的区别。那么英式发音呢，就是把它发成 certificate， 啊，我觉得读的也稍微的有点别扭啊，因为平时见到这个单字的时候都是以美式发音的这种形式出现，哎，它突然就是换了一种形式哈，那这样翻译也是正确的。那它的美式发音呢，就是 sir， 并且它的美式发音里面这个 r 的 certificate。哎，那我们平时见到最多的，觉得这个美式发音，那么它这个英式发音这样也是正确的哈 ，certificate。那么根据个人的发音习惯来啊，来读这个单字都是没有问题的哈。好的，那单字我们就学到这里啊，接下来的五分钟我们就要来学习了。All right， 当当当当。好，下面我们一起来学习这个句子啊。前面的第九条的概念我们已经全部都学完了，接下来我们又进入到一个新的概念的学习了。我们十条里面讲到了哪些内容 ？Commissioner notify refusal to incorporate association to incorporate association。好，这个听一下我们澳洲老师读一下哈。先对整个这个句子来熟悉一下。好，这边我来为大家播放啊。What's going on?
It seems like something's not right. 好，我们来看一下哦，这新的内容。Okay, here we go. 那有请我们的澳洲老师闪亮登场。10. Commissioner to notify refusal to incorporate association. 1. If the commissioner refuses to issue a certificate of incorporation to an association, the commissioner must A. Give written notice to the application of the refusal and the reasons for it, and Oops. 10. Commissioner to notify refusal to incorporate association. 1. If the commissioner refuses a certificate of incorporation to an association, the commissioner must A. Give written notice to the applicant of the refusal and the reasons for it, and Ten. Commissioner to notify refusal to incorporate association. One. If the commissioner refuses to issue a certificate of incorporation to an association, the commissioner must A. Give written notice to the applicant of the refusal and the reasons for it, and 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哦。二，那么第十条中所讲到的是哪些内容呢？我们先来看啊，它这个定义的标题是什么 ？Commissioner to notify refusal to incorporate association。好，那我们通常啊，这个标题呢，它呢是由这个名词词组啊，通常是由这个名词词组来构成的。那么这个的标题呢，这个第四条当中的标题的内容稍微的有点点长，我们来看一下 ，Commissioner to notify refusal， 就是说这个专员呢，他应该去通知 ，to notify， 就是说去通知这个 refusal 拒绝。专员去通知啊，拒绝什么呢 ？To incorporate association， 成立这个协会的成立。那么就是说啊，这个专员他应该去通知到这个申请人啊，或是怎样去通知的啊，申请的机构去啊，这个成立协会的这个申请啊，他被拒绝了啊，这样我们来解释。那么前面这个 conditioner to notify refusal， 其实它是一个非谓语的结构，那么它只有啊主语加动词不定式。好，后面这个 to incorporate association， 那么它这边呢就是一个主语加了一个动词不定式搭配而构成的这个词组，而所构成的这个标题。那么这第十条中我们要学习的内容呢，就是说啊，这个专员他通知拒绝成立协会里面会涉及到的哪些内容。好，那么我们继续向下看啊、哦，向下看。if 又出来了，我们在上周的课程当中啊 ，if 的老兄是哪一位来着？还有哪位师父师兄大的同学记得不了 ？If 我们每当看到 if 的时候，那么它引导着一个条件状语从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从句里面的内容说了哪些。The commissioner， 毋庸置疑啊，主语 the commissioner 这个专员呢 refuses to issue， 在这边。这个谓语的部分呢，它 refuse to do something， 就是 refuses to do something 啊，这里构成了一个谓语。
去 issue 这个大概上节课的时候也学到过 issue 就是说颁发颁发或者是发放 issue a certificate of incorporation 啊，这一部分是宾语，就是说来颁发这个证书啊，这个宾语部分 to an association 加了一个这个介词短语，就是说给这个协会来颁发证书。那么我们结合在一起啊，这个从句当中的内容就是说，如果呀这个专员他拒绝向协会或者是啊他拒绝向这个啊协会颁发这个注册证书，这是这个从句当中的内容。那我们一起再来看一下主句 ，The commissioner 主句当中的内容 ，commissioner 主语 must give。这边 must give 这边就是又重复到了我们之前所学习到的一个知识点，就是说这个情态动词加上一个实义动词构成了这个谓语，那也必须给出，这个专员必须要给出 written notice to the applicant of the refusal and for it。 好，它后面这个 and这个后面这个 and 其实它并列了两个啊宾语的部分。那么这个前面 written notice 就是说它是一个书面形式的通知，书面形式的通知。然后后面 to the applicant 就是不定式做了一个状语的部分 ，to the applicant 去给这个申请人 of the refusal。如果说，那么结合到前面这个从句里面内容哈，如果这个专员拒绝为某个协会或者某个社团发这个注册证书，那么这个专员就必须要给出一份书面的通知。那给谁呢？ To the applicant， 就是说去给这个申请人发一个这个书面的这个通知，通知他被，就是说通知他申请没有成功，或者通知他是被拒绝。And 并且啊并列连词在这边 the reasons for it， 这边的 it 指代的是什么？ Here's for you， 这里的 it 指代的是什么？ Yes， part of itYes. Bingo! 好，我们仅仅是先 got it， 就是对，就是说要给出拒绝的理由。Reasons for it. 这个 it 就是啊指代了前面的这个 refusal， 对，就是这个拒绝的理由。不但这个专员要给出一份这个拒绝的这个啊书面的通知，并且还要说明拒绝的理由。所以它的主句的部分呢，就是这个 and 它的并列连词，它其实完整版的呢，它是并列了两个成分，就是说 the commissioner must give written notice to the applicant of the refusal and must give written notice to the applicant of the reason for the refusal。他为了简约，就是为了让这个句子啊他表现的没有那么啰嗦，所以呢就是不会让一部分的词来重复的出现，所以这边这个并列连就起到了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在里面啊。那这样我们把它剖析开来，把它这样一解析啊，大家是否就是能够理解它这个句子所要表达的这个意思和里面所涉及的这个语法知识。那么专员他不但要出一份说拒绝这个社团拒绝这个协会成立的一个证书，并且还要附加上你为什么拒绝，是吧，要给出你拒绝的理由，要给出这个专员会给出这个拒绝的理由。那么就结合了我们之前面所学习的这个在申请当中，在这个申请成立协会当中遇到的一些情况，那么在
这一部分呢就是啊，它是以哪一种形式来回绝或者是来拒绝一个协会的成立，那是否有符合了我们前面所学的那些知识点中它所要求的部分，是不是我们有讲到说啊，如果说它不是在这个规定的社区里面的规定的这个啊民族社区里面的这一部分的话，它不是这个法律规定的这一部分这个社团，那么在这一条上它就不符合这个要求，那么在这里就是就可以成为一条拒绝的理由。好，我们小结束。能说不同意党就只说不许不准，从来没有缘由的不许不准。非常惭愧，非常惭愧。我一时如此，惭愧惭愧，忏悔忏悔。好的，那在这边呢不但要，这就是说在像这种申请这种正式的像法律文件呢，我们在申请成立这个协会啊，那么在这边呢就是说哪怕是他成立了，那会发一个证书，也是一个书面形式的颁发一个证书。那么在这边他不成立，他拒绝成立的话，他还是会出一份文件，他还是会出一份这个文件告诉你 OK， 那么你被非常抱歉啊，非常抱歉，这个就是让我联想到了比如说在找工作的时候，那么同样是递交一份申请，那么在这个公司呢他说他没有通过我的这个申请，他就不理我了，就销声匿迹了，没有任何的回应了，他们不会的，他们会写一份非常漂亮的回绝书，这份证书就是说它不是一份证书，它是一封邮件哈，但是它写的就非常的华丽啊，虽然是一拒绝，但是让你拒绝的你就是非常的欣然的接受了，就是说非常抱歉的来哈，非常抱歉的来告知您，那就是说您的这份申请呢就是没有被接受，或者是您的这份申请呢就是由于什么什么理由没有通过，那么希望呢就是说你在未来呢就是不要放弃，还要继续努力嘛，就还有一些承认你的能力，然后呢还要为你指明一些方向，就是说怎么样去做来承认你这个能力哈，不是因为你的能力不够，是什么什么原因，那么他们就是写的非常非常的非常非常的怎么来形容呢？是好贴心的，什么经纪人说是好贴心的，他们不会就非常生硬的 ，no， 不可以，怎样？是不是？他们就是一套非常的严谨啊，非常严谨，逻辑性极强的一份邮件，来哪怕学写的都非常的好。All right， 那么这一块呢，就这一块的内容，请问大家还有哪些问题吗？不过我们的时间已经到了，大家有哪些问题我们在明天的课堂上可以提出来，我们一起来研究和讨论好不好？好的，那就这一块的话没有问题。好， thank you. Alright. 您有我们的仅仅师兄有，但时间到了没关系，留到明天的课堂上面我们一起来探讨和研究哦。Thank you so much， 非常感谢大家的同学的支持与配合，信任与接受。那么今天的课我们就先上到这里， I'll see you guys tomorrow night. See you everybody. Thank you.